我一定要把家乡的山歌和家乡的一些别人没听过的小调融入到流行歌曲，让更多的人听到我们藏民族的音乐。这个我可能一定要跟扎西尼玛老师学习的地方。对，我们大家都要跟尼玛哥好好学习一下。我觉得是不是合唱一下就是一种学习？哦，我觉得这是一种交融。这个真的你提议非常好。我觉得这个山歌王子和我们的丹森尼玛这样的一个碰撞，我们来一个合唱怎么样？来，哎，来，好棒！阿克班马耶，哥东哥，给真耶，亚人普那哥弄个那子嘞。